留置人员耐心解释规则，三倍券邮局开卖第一天，台南永康分局一早9点就发了200个号码牌，就怕民众排久了太累，甚至大阵仗出动帐篷和椅子。虽然还是有民众不飒飒，但在邮局工作人员亲自整顿之下，排队流程和动线都还算顺畅。另一头桃园的邮局也是上紧发条备战。桃园市府的邮局铁门才刚拉开，就涌入等待多时的民众。6点多啊？为什么要这么早？啊，没有，怕排不到。还有民众拄着助行器前来领取三倍券，邮局特别开设窗口，让他不到5分钟就领到。进入邮局内仔细一看，来领的民众大多是长者和家长，因为没有信用卡，还是觉得领实体券比较实在。那个有人用啊，老人无钱啊。那小朋友不会只能领实体券，因为像我们就是小朋友多，所以民生用品需求量很大。我们每天都会提早半小时开门，这4天呢，我们预估会服务到24万人次。除了到现场排队，其实13日开始，邮局也开放民众在网络和电话预约。20号之后可以购券的邮局和时段，做好人潮分流管制，不到现场排队人挤人，可以更加快速和便利，就能领到三倍券。欢迎新闻陈明彦、陈元威、李婷、桃园、台南报道。